嚣的生活需要音乐洗涤不安的灵魂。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音乐视频。九月奇迹这个从草根走出来的明星组合，在经历了数年的风雨同舟后，在去年也是宣布了离婚的消息，一时间两人的感情成为观众们的热门话题，而那些年的经典歌曲却已经没有了传奇色彩。而最近王小伟再次大火，一首网络歌曲《大风吹》是今年短视频平台上的洗脑神曲，如今更是高达30多亿的播放。不过善于乐器的王小伟就破天荒地翻唱了这首歌，一开口也是好听到不行。就讓這大風吹，大風吹一直吹，吹進我心裏那年痛那年悲，擁抱已生死風中嬉戲，當初的你風發射天追地，菊花呀叫牡丹花好，我愛荷花拼個高，故人寫就愛戀說，而今我唱荷花謠。王小伟依旧打着9月奇迹的名号，跑到节目上演出双排剑，更是发布了自己的首支单曲，一首荷花谣非常好听，优美婉转的嗓音打动人心。不过身边少了前夫王小海的身影，整个现场弥漫着孤单的感觉。视频最后我们一起欣赏一下吧，喜欢的小伙伴记得点关注收藏，我们下期再见。